这是什么？交。你说。好，交通工。具。好，开始。他说：“按你说。”大把小汽车，小主机，那个叫大把车，火车，太多都是什么主机？机器火车，要去骑大那个大救护车。他刚扫念一页，这个顺序有点怪怪。我们再重新一次好不好？好，我们再重新一次哦。好，预备，开始。你说。你说。大的歌剧。开始。开始。毕业。耶。毕业呢？毕业呢？毕业呢？这个是什么？他的，你没有记起头。气气头，我当初一在找起我头，小把车汽车飞出去，飞飞走，大狗走，飞好头。